你瞪我也不会。调子上关系就没有好事情了。德哥，老方法做事固然稳当，但如果太拘泥的话，可就不妙了。你喝酒啊？开心喝酒，不开心也要喝酒啊。你不开心？开心。我开心的很，因为我发现有些人为了某些目的会做不该做的事情，但是大家都有另一张脸，光是发生这一点就足够可以庆祝了。你该不会跟他们一样都有另一张脸吧？过去的一切我就不解释了，我承认这段时间对你说的话有真有假，但我没有一句话是为了利用你，没有一句，懂吗？我从来没有利用你，从来没有。我怎么知道你哪句话是真的，哪句话是假的？我要怎么相信你？事物等我们去追寻。可是我那么想也是错的吗？